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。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次我哋會教大家點樣為 Lenovo 80E5更換外殼。首先準備好所需工具，包括螺絲起子、撬棒同埋新嘅外殼。首先，關掉電腦，拔掉所有電源線同埋外圍設備，確保安全。接住，翻轉電腦，使用螺絲起子小心地拆除底部嘅螺絲，記得將螺絲擺好，唔好混亂。當螺絲都拆除之後，用撬棒輕輕撬開外殼，注意唔好用力過度，以免損壞內部零件。當外殼拆除後，我哋可以檢查內部情況，確保冇任何灰塵或損壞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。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